有伞吗？大家好，我是小香。今天标准时间6月19号刚过零点的时间，我终于拿到我们最新的剑盾 V， 算是台湾系列的第五弹，但是是剑盾的第一弹的卡包啦。这一次呢，好啦，先讲一下，就是我最近更新的有点慢，请大家见谅。到时候你们又是先看到这一支影片，然后后面继续当时空旅人。那这一次呢，要开箱的内容啊，这个是完全已经追上日本进度了，还有国际版进度。真的是超级快，我们台湾追速度追超快。可是相信也有很多人就想说，那其他的卡牌是不是有些卡牌会有过环境的问题，而亚洲区形成了一个非常特殊的状况，就是我们的卡牌出现了禁卡，但是不代表它以后不能再使用。所以呢，不管怎么样，大家如果觉得好用的牌呢，建议都先留着，因为未来还有可能会有开放的时候。而这一次呢，已经进入到一个算是一个新的环境了，所以里面的道具、人物还有宝可梦几乎也是全新的。除了常见的那些宝可梦之外，里面有很多都是有玩剑盾的人应该都不陌生的宝可梦。那今天一样要开 set A 跟 set B 各一盒，这一次一样一盒有30包，不过每包5张，而且呢里面已经没有能量了，它能量被拔掉了，所以这一次开得很刺激，因为会速度很快，就没有能量可以开。然后说到能量，一定要跟大家说一下，这一次呢虽然没有能量，在预组里面还是开得到能量的，而且这次的能量超美。我跟那你先借我一下，我一定要给大家看一下，因为这一次的这能量跟之前的完全长得不一样。这个是朋友开的玉组，然后你看，天哪，这个能量真的是美到不行哎，超美的。然后这是水能，这是钢能，它就是哇，好美，真的是很喜欢这个感觉耶。就是虽然很可惜不是闪卡，如果是闪卡，我真的。其实光这样子我就已经有冲动想要把我所有的能量全部换成这一种的，因为真的很漂亮啊。虽然这次我没有要开玉组，但是还是要跟大家说一下，这次的玉组还蛮值得买的。那我预购的时候没有预购玉组，所以我就没有玉组，然后因为里面的道具啊什么都很棒，如果想要收集道具的不妨也可以考虑买个玉组这样。我们马上就来开箱吧。这次特别跟大家说明一下， set A 呢它是以神兽为主的，大家可以看到封面很明显，然后 set B 呢就是以最新的剑盾御三家为主的。然后这一次呢每一个宝可梦都还蛮强的，没有什么哪一个特别弱哪个特别不好，完全就是看你怎么配怎么玩。那我们一样先看我们的 set A。 这次卡包的颜色好特别哦，你看这边还有做彩虹的，好好看哦。不过我要通通把它先剪掉，我整个手在抖耶，就是好久没有这样子开盒，我真的超紧张的。一包只有5张，你看变这么薄，好不习惯哦，这么薄耶。马上来开卡包了，哦，我真的是紧张的要命耶，没有能量哦。然后跟大家说一下，这一次呢的卡片啊，它就会做一个灰灰的框，我觉得蛮特别的，就是跟之前的卡片有所区别这样子。然后马上哦，就很快速的啊，没有看到闪亮亮哦，第一张就高速电能哦。我一定要跟大家讲一下，这个现在这个set A 的能量非常重要，因为这张高速能电能量就是把它放在宝可梦身上的时候，填能的时候可以再抽出2张卡片。好，先放旁边。来第二包，然后听说这次的保底啊跟道具啊都多了很多，从 V 卡就是上位卡的部分好像增加到了8张吗？固定稳定8张，希望我可以没有固定，还是刚有人开到7张而已。好，总之就是差不多有提升。然后我这张是有闪的，是什么呢？哦，是葱油冰，好可爱哦。然后这次一定要特别说一下，他这一次的卡片啊，他的闪是全部更改为就是这种直立式的闪，真的是很特别，然后又很美，真的好好看。然后我这次好像没有跟大家聊到我的目标。我的目标呢，其实我这次剑盾的喜欢的宝可梦都比较偏可爱属性的。以收集性来讲，我想要开到莫鲁贝壳啊，然后还有极具化喵喵，那个长猫真的太可爱了。那这一次剑盾我还没有确定我要玩什么样的牌组，所以我想说先各开一盒，然后再来决定我要玩什么这样子。好空虚哦，只有5张，超空虚的，真的打开就没有了。来继续我的第三包，有闪吗？等一下，我好像看到了什么不得了的东西，我真的很像看到不得了的东西，超 baby， 我应该没有看错吧？我很怕我看错，搞什么笑话？我要推喽！
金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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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一下，是谁？是谁？是谁？道具拆除器，道具拆除器的金卡，因为现在吹风机还没有退环境，所以呢，就是现在是普普，但是如果吹风机它变成金卡的话，这个就是非常好用的东西啦。不过要这么嗨，这么嗨，金卡，天哪，那我不会有金宝可梦了，还有 HR 人物什么的，我觉得几率就变小了。太厉害了，来先放着。我开出来的东西都黄黄的哎。好，那我继续哦。为什么要这样整我？好啦，我们这个快速开，这个没什么。能量是极光能量，我有点担心接下来的卡片。哦，我看到黑黑的边了，是 V 卡，是 V 卡。以前看到黑黑的边是那个零星卡，要证明嘛，叫零星对不对？是零星卡。现在看到黑黑的边是 V 卡，来喽，泥鳅直轰。好，这只张喽，一二，哼，常想 V， 是常想啊！哇，我真的，我跟你讲，平常抽一番赏太非洲，我抽卡包就会很欧洲。哦，很棒，这个开得很好，哇，常想就是强。这个很棒，好，下一个，哎，我的小帮手要走了，好，这个应该是普通的，来继续开，哦，金属碟，金属碟它有点类似像水补丁，但是它是钢系的，简单一点就是这样，金属碟蛮重要的哦，这个好用的道具，好，下一包继续，我们就继续看好戏，我觉得我会开出很多，现在我才开几包啊，2、4、6、7，我开七包就长这样子，我觉得我后面就没什么好开的，没有天天在过年，我是这样想的，但我当然也希望我的可以天天过年，这张还没出来呢。哦，是哦，哎，我看到蓝蓝的，我猜是果然翁 ，V 卡果然翁，来哦，橘猫猫顽皮，雷丹大嘴王一二，吼，果然翁 V 卡，很可爱，很可爱，很可以，很可以。我今天没有穿果然翁的来开，就开到果然翁。他平常穿着果然翁来开，就不会开到果然翁。到底是怎么回事？一包两包就是很普通的哦，金珠，一包两包，好，我一下，这是一盒。我说了一包一包有一包就会没有，所以这一包又是没有东西的。对，是的，普通。哦呦，你看，我就说了它闪亮亮，哎，它是固定一包有一包没有，是这样的意思吗？可以开喽。是什么呢？是钢系的，苍响，小苍响，然后狐狸头带。第15包，我的 Mate A 已经快看完上半部了。哦，有了有了，我看到黑黑的，要来喽，是什么呢？哦，是豆属性的。哼，地雷啊！有逆境手套啦。好啦，它叫沙罗蟒，是这次的。为什么要这样？绝境手套，这是比较特别的卡片，它是国际版没有的道具卡，所以就是我们亚洲版、日版跟亚洲版才会有的，所以是蛮特别的一个道具。好了，继续咯。没有伞，小猫猫，哦，没什么了。好，我的第16包，有伞，可是看起来是很普通的。接下来继续，不说是第几包了，我要直接把它开完。喂，我要大张的人物。亚洛，简单来讲，丢两张抽四张，算还 OK。如果要洗手牌的时候，应该还算是好用的一张。就是如果你的手上刚好剩两张能量，然后你又是属于气能量的那种啊之类的，就超好用的。继续一二，哎，没有啊，秘书，那个岩翼秘书，它没有特别好用啦，就是要看你的牌怎么搭配。或许你会觉得很好用，可是我觉得对我来说可能会比较少用到的。好，我们的小闪卡是什么呢？推推推推推，巨炭山。我的 VMAX 也还没出来，所以呢。欸，没有欸，我的 VMAX 还没出来。金珠又一个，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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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到黑黑的了，看到黑黑的了，来哦，几张几张，一二，电系淡玄熔岩 V 卡，黑色的黑色的，来哦，看一下哦，一二，又是电系的耶，嚯，咕噜贝卡，好可爱哦，好哦，我愿望达成一半，好可爱的，可爱死了，怎么这么可爱？好。这样子我也开心，感觉这张是普通的闪卡，藏马兰特小的，他们是约好了手牵手一起来，是吗？那接下来，我觉得接下来应该会是 V 卡连出了吧？好像没有，而且我的 SR 去哪里了？恐怖的能量，暗能。哦哦 ，SR， 这张是 SR 了，我觉得。是莫鲁贝克，
我觉得是莫鲁贝壳哎，我觉得是莫鲁贝壳哎，因为我看到我旁边就是花花绿绿的，然后好啦，试试看。皮皮，叶正丁，好了，准备一、二、三。不是哎，是大王铜像，是大王铜像。然后道具采取器在这，这是他的金卡跟好放在这，放不下了，好放这。好啦，那我应该就差不多这个就这样了吧。三，列战兵 V 卡，我怎么老是开这些可爱的小兵们？六张了吗？那我接下来这三包应该都要试啊，六、七、八、九不是啊？好紧张，好紧张。哎、欸，这包不是哎、欸，没有闪，不过有熏香。这次的道具都是新图案、新的卡片，觉得还蛮有趣的，等于就是换了一个新环境的概念。这两个如果不是 V 卡的话，就真的是我。这个没有那么多 V 哦，因为这个看起来也是普通的，是轮琴猫哦，金属碟。那我的 V 卡应该就只有七张，还是只有六张？我不晓得，因为剩最后一包了。现在是六张 V 卡，然后如果我没有开出第七张，我大概应该是最非洲的那个。推一下，对，我只有六张。我的配率怎么啦？总结一下，我的 set A 开出的东西，我的 V 卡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对，我是七张没错啦，刚刚数错了，是七张。然后呢，我是不晓得它配率怎么样，就是这一次的那个特殊能量的部分，我这边开出了一个高速电能跟一个恐怖能量，还有一个对我还在哪，这些呢都是比较，它就是好啊，这个金卡给你中间好不好？你好歹也是一张金卡，可以开到畅想，好开心哦！耶、yeah, ，我开到畅想，超开心。好，马上 set B， 我现在要开 set B， 里面会有我想要开的全图人物，想当然知道就是我们可爱的玛丽啦。我的莫鲁贝壳都来了，玛丽怎么可以不来呢？希望我可以开到全图玛丽。好，那我们就马上来开箱吧。我觉得这次开卡包真的有一种回到第一次玩宝可梦卡牌的感觉，就是因为都是新的，然后有一点陌生，没有到很懂。因为之前的话，我还可以回去做功课，有很多像是之前的都有人玩过，或是有人有牌型都可以参考。可是这个的话是有点太新了，我有点不太知道怎么走。然后还要就是去，因为我没有玩剑盾的游戏，所以很多宝可梦我要重新认识他们。好啦，总之我现在要开 set B 咯。我刚刚第一包就开出很厉害的，我刚刚第三包就开出金卡，我希望 set B 也可以第三张就开出全能瓦力。那我们来开开开，那一样我们就加速推开足量水桶，就是抽水能的好用的卡，希望我可以很厉害。晶晶有亮亮的哦，一二三，杜兰熊。因为其实这一次的杜兰熊也是重点牌之一，虽然是小张的，但是它非常好用。第三包，我的关键第三包有吗？有黑黑的，有黑黑的。好喽，一、二，啊，等一下，等一下，这么早出来 S 啊，对吗？等一下，这一次还出来的太早了吧？在这里，然后。看起来，轰雷金刚星，呼呼呼，我必须说，这次的那个卡片真的是好好看哦，超美的，美到不行。虽然我没有很喜欢大猩猩，不是，好，你还是棒棒的。好，这一包总没有东西了吧？嗯，对，是没东西的。刚刚的 V 卡，这包也没东西，怎么讲？我 Set A 第三包金卡。Set B 第三包 SR 是在玩我吗？有吗？没有哎、欸。网子网子，回收网回收网，这张牌在这一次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哦。大家知道，就是我刚刚有提到有被禁卡的部分，那阿塞罗拉也在禁卡名单当中，所以这一次呢变成回收网非常重要，因为它可以回收宝可梦，所以回收网真的很重要哦。我才在想说我的 V 卡怎么不见了，就来了，来喽，嘿，嘿，哈。拉普拉斯 V 卡，我这是要我玩水跟，然后我必须说拉普拉斯也算是我一个蛮值得纪念的角色，因为我在刚开始接触 PTCG 的时候，拉普拉斯是我第一张开出来的橘茶卡，所以其实虽然他这个他长得很像惊吓过后的拉普拉斯，就是这个画风我个人没有到非常爱，可是就是拉普拉斯是我很喜欢的一个宝可梦就是了。气球，
气球好道具，气球它是撤退警二，很重要哦。好，再退哦，有了 V 卡了 V 卡了，我觉得这一次好像正常一点，我刚刚怎么开都没有什么 V 卡，这次好像正常一点是吧？好，好，一啊，是草系的，怎么会这样？哼，瀑布渡轮，哎、欸，这次料真的好多，我的牌都快放不下了，先把它往前推一点好了，来咯。没东西，就是一张小的阿卡，可是小阿卡也有是很棒的，所以我们来看看是谁吧。苹果龙，还有吗？没有。哎、欸、哎，双子能量，刚好卡弹。双子能量在这次也是非常重要的，它是特殊能量，它是小人卡专用的双无，它是不能给 V 跟 G 叉使用的能量，是多了好多我不认识的能量哦。然后我可爱的破破袋，我跟破破袋培养了感情。我在上一次的耿鬼 mini Q， 我的另外一个副手就是可爱的破破袋跟灰尘山，我每次都叫他垃圾山，其他叫灰尘山啊。哦，有了，有点闪。好，只有五张，这样开很快，只要抽两张起来就结束了。一、二，卡比兽 V Max。好啦，我很喜欢这张啦，但是这张真的它就是可爱。这个涂装，这算涂装吗？这叫做印刷，它真的是很美耶，真的美到不行。很喜欢这个整个样子，然后很可爱的卡比兽 V Max。现在开到还没一半耶，我觉得这次的东西真的好多、喔。没东西，有古月鸟啦，这是很可爱，我觉得它超可爱的。它也有 V 卡，我又在网络上找到一张梗图，我那张梗图我笑了很久，因为我觉得它很呛，真的超可爱的。好，这东西捕获能量，哎、欸，我的特殊能量，所以像这种特殊能量一盒里面大概是2到3张这样子，所以其实就真的是看大家自己的运气咯。那这个是暴鲤龙神奇糖果，神奇糖果真的就是很好用的东西，神奇糖果应该大家都很熟，就不特别介绍了。好了，第16包过半了，好快哦，又是闪闪的卡片，哎、欸，我觉得我的那个玛丽离我越来越远了，为什么这样？因为已经有，就是超早就出来啦。老大的指令，这个很重要的支援者，然后水桶，因为这样，这次老大的指令也算是我的目标之一，但是我更希望可以开到全图，因为我有在收藏卡片，所以对我来说，开到全图人物是很重要的，不然我就要一张一张的去收，很辛苦。这个推一下，没有。这个哦，有了，是 V 卡了，终于又是 V 卡了。好喽，来喽。三，比克提尼 V， 然后现在旁边的在看的人，他很想要这一张，因为他玩的就是火系的牌组，他很需要这张。好，这个推一下，气球，感觉每一包都有东西啊，还不错哎，就是至少每一包都有东西。哎、欸，我已经开始进入倒数嘞，我的卡片怎么有点少？给我小玛丽也可以好不好？我已经给我小玛丽也可以，听起来很像是那个。丢丢丢丢丢丢！好了，那这是谁呢？夜空座呐喊队手下，我的玛丽你在哪里？哦，是 V 卡，是 V 卡，只要看到黑边边就是 V 卡。现在他们都觉得我会开到轰雷金刚星，已经要结束了吗？我的几张了？1、2、3、4、5，这应该是第6张了吧？来哦，水马。是谁吗？我心情有点复杂，他出现在不该出现的时候，我在开上一弹的时候他没有，有一种不知道该说什么的感觉。我剩下一张 V 卡了，照理说啦，好，我有点紧张哎，我希望他慢一点来，让我有点希望。推长毛巨魔，好可怕哦，为什么这个就随时都在数，这个真的是随时都在数还有几张，我快开完了这样子感觉。哎、欸，没东西，捕获能量，再一张，我的已经开3张了，三个特殊能量了，应该是满了啦。如果再有就好喽 ，V 卡，好紧张哦，觉得会是什么呢？大家觉得？现在大家都说觉得是轰雷金刚星啦，是不晓得是什么。好喽，三，石拉比 V 卡。哎、欸，我的 V 卡是没有打算就是让我进化上去的概念吗？我进化上去，1、2、3、4、5、6、7，对，我7张都开出来了，我还有5包，我的幸运数字呢？我最喜欢的5包呢？没东西，回收网，再一张，再推一下，没东西，但是有厉害商药小道具，倒数第3包，金丢金丢金丢，哦，有，可是看起来不是轰雷金刚星，怎么会这样？看起来不像哎，来喽，1、2、3，
是九尾 V， 所以我的第八张开出来了。那剩下两包会是什么呢？我的玛丽在哪里？推，没有玛丽。最后一包，好，今天的开卡包就这样子到这边结束了。对，没错，有索尼亚啦，但是。哎、欸，他，你知道吗？我跟你讲，所有不管是卡牌、一番赏，全部都有读心术。你最想要什么，他就最不容易开给你。我连要张小的小玛丽都没有，他就给我开了索尼亚跟老大的指令，然后我想要的玛丽就没有出来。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了。那这一次也算是一个新的，跨到一个新的环境下的新卡片，我都要重新的认识他们。所以这次可能很多地方没有解说的很好，或者是分享的没有很棒，让我想想我要玩什么。那总之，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帮我按喜欢、订阅、开铃铛，记得再追踪我的 IG。我想要用上滑连接功能，拜托，要10000追踪还好久。那总之，我们就先这样啦，下次见，拜。